而且我发现，哎，对对对，不知道为什么，你看哦，这边一组多，这边一组多，这边一组多，然后这个也一组多，但是唯独这个才一半呢，才半组哎。那后来发现是原本他这边的地只有这样子而已。我想说会不会是就是因为地这么少，然后草蔓延的比较少？也不对啊，他可能就是比较不吃草吧，因为他们是要吃草才会剪。声音，怎么有发射器啪啪啪的声音？这个吗？欸，是欸，长大，然后这边是要看这个 honey 五的话，就会因为这个会显示一 tick 嘛，因为现在是多少三了，一二三四了，四了，四五了啊，剪掉了，来不及看。你看，又归零了，所以它是每一个等级是加一，然后加二、加三、加四，第五的时候就是会启动红石，然后就启动这个剪刀，把这个剪掉。然后这个是蜜蜂，只要出来就会加一，这个。因为没有玩家去触发发射器，又不是玩家蜜蜂，又不知道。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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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刚刚会一直有发射器的声音，是因为他们完成的那个 rap 按到全幕。因为刚刚我记得是九吧，对不对？对不对？对，因为原本是六，刚刚是九，所以是这个增加了，增加到五之后会有发射器出来。你看，只要蜜蜂出来就会加一，所以刚刚是有完成，然后你看删了，刚刚是有完成啊，所以才会有那个发射器的声音。然后我应该其中也会放空瓶吧，不然收集。空瓶做那个，白痴哦，怎么会是这个啦？身上垃圾这么多，天啊！后面就要很大量的沙子哎，不不不，看没有眼红，眼睛没有红，我比较好奇是杰克怎么在 TGT 的那个夜总会的挂机钱赚钱。就这样啦，因为之后农场应该是改这样子吧。用玻璃瓶比较好，不是啦，因为你要拓展一大堆蜂箱，一定要用那个啊，一定要用剪刀剪啊，剪了之后才能，跑去了，九个，剪了之后才能盖新的蜂巢啊，蜂箱呢、啊，你要有蜂箱才能有更多农场啊，你这样子产蜂蜜的速度会更快啊，不是吗？我记错了吗？你看、哦，我现在四等级四嘛，一二三四个，然后第五个蜜蜂出来的时候，就会咔嚓。看，咔嚓，剪完了，十二。所以刚刚不是说什么人工发射有的没的，嘿，懂了吗？因为这个至少已经是基础中的基础吧，不用，这至少不是
更新之后的东西，所以我应该没有做错什么东西，所以你刚刚那样教我，让我觉得你是在不懂装懂吗？现在在测试吗？没有在做，昨天一直在心里想着蜜蜂要怎么用，然后想到那个，谁？有人叫？总优势什么创造法则？不要啊！10分钟游戏影片移植曝光率 ，FB YT 双平台，影片方式由厂商决定，主要是提升游戏技巧的。有不同的影片去提供原档 ，FB 广告一个月有一周。不行，我真的觉得不行。没有啊，有个厂商跑来私讯，就之前有一个厂商私讯啊，说请我工商还是什么，但是就是要求穿女装。我就说，可是我是男生欸。他说，对，常常就是要男生男扮女装，然后就，我就说不行，这个我没办法。主要是重点还是，我现在 FB 工作真的忙不开，也没有人可以帮我剪辑，然后就很忙，真的很忙了。你看我今天好不容易挤出时间画哈基那张图，所以。我就更忙，没有时间可以去做其他事情。就我现在时间安排算是刚刚好，不过就是要丝绸之处理冲锋刀，对啊。我宁愿用骨粉慢慢种出蜂巢出来，因为种出来的蜂巢有送蜜蜂。不用啊，因为你自己也可以。可以拿花跟他们给他们交配啊，懂吗？你也可以拿花交配啊，交配之后你的蜂箱里面也会有蜜蜂啊。啊，后来我还想到另外一个，就是养牛场，可是养牛场附近的牛都被他们新进来的人最早进来都杀光了。所以要找到新的牛牛会有点难找，那我还是看这个好了，看这画面比较疗愈。选项音乐完成，然后继续吃饭。F1，怎么可以推给杰克他？哦，拜托，那种东西我们附近都一大堆。应该说，通常杰克有工商，我不一定有。可是我有工商，杰克也应该是会有啦。他之前也接很多游戏工商啊，看 NONO 的时候有超多游戏工商影片的。那我先继续把饭吃完，吃一年一个不是一年啊，一个小时了。我觉得观察者真的是很棒的东西。同时里面我最喜欢就是观察者跟比较器。比较器是因为你物体在里面有动作会侦测到。啊，观察者是方块有动作会侦测到。啊，这两个真的很方便。盖好多东西都好适用。
我可以问一下，那个繁星帅到底是谁吗？你有好好看他们的轻松生存吗？还是没有？你只看我的。感觉他们探索只往一个方向探索啊，所以其实我加厚山那个高地应该有机会找到你。我等下上去应该会，他们说先去找团团的那个嘛。先带东西去团团家这样子，啊，只是我应该就是去完之后，要么挖家里，要么就是，去找牛，先凑出一对牛吧，不然没有皮革来源呢、啊。因为那时候看影院那样子砍，他不是砍了一大堆牛，他说皮革没掉多少，对吧、啊？慢慢玩啊，不用太急啊。搞不好养羊的农场跟蜂巢这些要花3级才能弄完，不是3级啦，要花3天，3个礼拜，这样讲可以吧？我后来想想。还是一人一栋这样子啊，不然这样子前后穿插真的是很丑。哦，好，反正先繁殖养吧，然后繁殖好之后再去找史莱姆球。然后找史莱姆球，就可以把小羊一个一个拴走了。蛤蜊，蛤蜊好好吃哦。然后后来发现，我这类生存的叫做红石玩家，大陆这样叫的啊，因为他们说红石玩家有个行为就是不盖家，只需要一张床，然后跟一堆箱子就够了。我说，我就是这类的啊，对吧？那时候很早以前就说。盖什么家啊？因为盖来盖去，最后还是都没有在家里面动来动去，就都在盖设施，什么，什么个，铁巨人塔、神怪塔，有的没的啊。嘿咻，按不到，按不到。我想说，如果疯狂世界的话，只能用 F1 在玩，是不是太夸张了？没有界面，也看不到准星有什么，只能打开包包这样子，然后打怪，用斧头、用木头什么的。什么实用派？没有，就是。不需要家，做很多事情真的，你都在外面动来动去，你真的很少会去家里。家里除非就是你死掉睡觉记录的地方，啊，不然进去开个门，上个楼梯，放个东西下来，这样动来动去真的很烦啊。
对吧？好了，51分了，我们再撑个几分钟就可以开始你们今天的目的啊。什么轻松小品啊？你是说麦块吗？麦块的话就不用了吧。如果你说麦块的养成经营游戏那种类似牧场物语，那我至少还应该还可以玩。可是要是解谜地图、恐怖地图那就算了。不是我怕被吓，是我没有兴趣。哦，是定的哦。那他，我，bra bra bra，阿神约繁星嘞，他有约过我啊，有约我就会玩呐、啊。我看一下哦。不会又在我的愿望清单，只是我没玩吧？这是什么啊？哦，这个我没有兴趣。这个我看人家玩过，这个我觉得我还好欸。这会轻松小品吗？我觉得这有一点不轻松小品欸。那时候好像我记得我是看老皮在玩吧，繁星知道蜂巢和蜂箱下面放萤火，捞蜜蜂跟捡蜂巢，蜜蜂不会生气吗？我当然知道啊，但你知道，你只要点个。你只要按个拉杆，蜜蜂也不会生气嘛。你看，没有萤火哦，你这样按下去，蜜蜂也不会生气哦，而且也不会很丑哦，不然又听到吱喳吱喳的声音，啊，喷出来，蜜蜂也没生气哦。哦，改按钮好了，改按钮，改按钮。各位，今天不用本体哦。你是说你上次创那个账号吗？白痴哦！上次想说怎么会有人感觉在自言自语，没想到是真的在自言自语。想说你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啊，我要先去换 skin，不然又是这个蛙哥，我还没换回来。不知道为什么今天睡醒之后。一直在想哼那个黑色毛衣，一件黑色毛衣，两个人的回忆。雨过以后不到忘记我还爱你。使用，套用外观。好，就这样，我们下个画面见。返回标题，单人测试，好了，怎么没有？单人，我不
套用了吗？目前对啊，要重开游戏你啊，重开，离开游戏。罗月安安，欸，很糗欸。小紫山安安，一冰安安，今天玩什么？玩麦块啊？难道是开台玩解谜地图吗？被剧透光了好吗？那边有箱子啊，你没看到吗？像音乐。完成，选项，这个咔咔咔到底是什么声音啊？调不到欸，咔得很大声，有点不爽，你知道吗？还是我可以这样调大声，然后从后台那边调小声。感觉游戏外的啊。好了，我的蛤蜊剩下三个了，我先吃完它。我把以前在新大陆之前有个记录档，我的记录档有一张地图，如果还存着的话，你们会觉得很壮观。因为我不会打指令嘛，我的很多就是那种设施升怪塔有的没的。都是纯手工一个一个慢慢盖出来的，然后都是好几栋好几栋好几栋，然后那时候还有西瓜农场什么的，我也尝试很多。我还有那个猪人塔也是，啊，那时候猪人塔超失败的，因为我盖太近又盖太多了。盖太多就会感觉应该效率要很高，可是你就是会觉得很失落。毕竟猪人塔生猪人的量是固定的，所以你盖太好的话，还是数量会固定在那。好啦，过去了，拜。来，我怎么来就敢拜。哦、oh, ，他走错地方，走错地方了，拜！你走错地方了，刚来就拜。我想说上去拜，想在等我，是不是想耍我？你走错了。好了，开了。怎么可以耍我？没有耍。哎、欸，我们是不是又忘记那个了、啊？重开数据机啊，数据机啊，对啊。希望今天没事。好，来。哦，嗨哟，ございます。午安，早安，晚安。晚安，早安，午安。所以是要带剑才去团团家吗？嗯，真的。我的剑才是一把斧头，可以吗？嗯、不行，可以啊。你已经讲过多少次了？只可加不可拆。没有，我跟你讲，陨月绝对不是破坏，它绝对是用木头，然后按右键。那差不多啦，差不多啦。啊、不是我可以戴岩浆啊。好，杰克，你知道吗？这笔账我会记着。不要啊！不是啊，你最会出这种主意了嘛？没关系，我们就来比，我们就来比谁会出这种主意。下次就给我记住，你下次给我记住啊！这款游戏没办法报复，我别款游戏一样可以。我皮素也是蛮好看的啊，嗯、他这样可以播啊。我下次来把你，我要不要把你的神色全部都剥皮啊？剥皮，剥皮神色，要不要全剥一下？好可怕！我们就东西准备准备去团团家集合喽。好，我前面半小时我就打算在俯视图看着你们了啊。你要去隔离房看着我们吗？没有，隔离房太远了，看不到你们了。我就在旁边的树上看你们弄就好了。啊，我只有石头哎、欸，只有岩浆棚哎、欸。
我有岩浆桶。我跟你讲，你们这个半小时的所作所为，我会永远记一辈子。虽然我不是天什么座的，我是水什么座的，但是我还是会记一辈子的啦。熊猫是水座的。是水座是水座永远记得。想到团团记得吗？赶快去建筑咯。真的不会蔓延吗？不会不会。不会哦。那个有观众有贴专业的资料说不会蔓延、哦、好他你看到他会扩散只是因为长出新的树然后那个范围内又会生这样子哦对对对对、哦、有啦我在阴家上面看你们啦我在大佬阴家上看你们地下室要盖在哪里啊随便你们啊你们不知道改造给你们改来你们自己改来了我来了我怎么没看到团团啊他阴家上啊我在树上啊太老鹰上看我后来发现我应该换个别的角度比较好看得到太老鹰上看着你们对对对，我在这边看你们好了，我们这边墙壁还没加嘛，我就在这里看你们啊，可以可以可以。哪一间啊？这一间啊，这一间对，哪一间都可以吧？他说，嘿，这是三间啊，三选，现在跟大家开。对啦，只是你们如果真的要那么，现在跟大家开，所以你们那些星星，我可能会很小声说感谢啊，不是我没有注意到，哈、嗯，先这样子哦。感谢你们，感谢时辰者二十五颗，感谢感谢。嗯，好好，对，要跟大家讲，对，今天少两个人，因为两个人请假，哇，今天就六个人，原来现在两个人的那个三十分钟保留，哎，对对对对，对，保留保留，我们保留下一次使用，没关系，我会记着，我会记着，我已经准备好小本本了，小本本，哎，我准备好小本本，什么？好的，8:02开始，开始，有没有其他黑项目啊，团团？啊，没有，箱子里面的建材你们拿。我都放在箱子里啦、欸、你这是什么素材啊我看一下杉木跟黑橡木你怎么用这种这么麻烦的素材啦哈所以你知道那个时候我收集超级久的、啊哦、我真的收集很久他加油他加油他加油那、啊、你可以拿很多骨粉去种对对对对啊我们来看看，哎、欸，哈基好像有想法哦，你想做柜台是吗？哎呦，有想法、哦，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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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看得出来啊、哦！哎呦，哎呦，我很没想法哎、欸，我也没想法下去。你这是偶数的，我又没办法帮你放隔间。哦呦，因为这间本来没有打算要放隔间，那我它是仓库啊，这间原本只是仓库而已。嗯、那我帮你做一堆箱子好了。不然你仓库你要稍微隔一下会比较好。没有那个我其实那一周那个时候是想说这个礼拜再慢慢搞，对，不过没关系，我先看你们弄完，我再慢慢来。我帮你弄那一桩，帮你弄那一桩。嗯，啊，小雨在干嘛？我想要去挖沙子，用沙子，他想要用玻璃吧？我要去挖沙子、欸啊，那给你们三个喽。好、哦，哎、欸，其实我在想啊，嘿，这样子站到晚上我会不会被射啊？我是不是要包一下自己？我去包一下自己好了，好危险，而且已经要晚上了啊！要晚上了、啊、我知道了，包一下这样子啊，哎这样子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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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这个就是我的位置。哎、欸，怪物应该不会爬鹰架吧？不知道、欸、会吧？会的话很强哎、欸，我也觉得会的话是蛮强的啦。好，这水电梯吗？还是有了？哇，这个视角好棒！你看我站的视角。哈哈哈哈超棒、欸！我觉得我们可以盖个一乐拉面店呢、欸。一乐拉面吗？哎、欸，一乐拉面这里不像，这太大了。你们要找一家好棒、哦，一乐自己做的、欸、自己做的一乐拉面店吗？一乐啦，一乐，一乐，我只知道一兰呐。一乐你不知道？我好想吃，我知道一乐啊，可恶！我其实也没吃过。一乐什么？一乐是那个。啊、最近哈基名人中毒啦，哦哦，看到名人吃那个拉面很开心，他也很想吃这样。我只知道一兰拉面，我不想说一兰什么。你竟然不知道一兰拉面？拉面店的老板人很好哎、欸。嗯，是蛮好的，是蛮。因为我没有去看。你是为了看妹子才去一兰拉面吗？我是讲对了。我想说，我们可以盖个一乐拉面店，然后每一次开场的时候，大家一起在这边吃拉面，这样子。嗯哼哼，好像不错，好像不错。用鱼肉去你家拿烤马铃薯哦。好，拿。我家高度多少啊？哎、欸，我就是怕说掉下来会直接摔伤。你家61，高度61是吧？哎、欸，蜜蜂哎、欸，前面有蜜蜂，有蜜蜂了，你找到蜜蜂了？哎、欸，我原本就有啊。
啊，是那个啦。好了，这里好了。沙漠附近有蜜蜂。等一下，居然有人说是我在囚禁他们盖房子，不是反过来啦。反啦。他囚禁我们的。这是反啦，是我很囚禁他们卖劳力，是他们在我的房子里玩啊。我们是便宜老公，便宜老公没收钱的。那他房子最好看就算了。这里是61，62，我这边放一个，好可爱。屁屁，我已经听到咕咕的声音了，等一下，好可怕。在后面啊，觉得害怕。哎呦，有人去打怪了！过来，哎，你干嘛？不要了，我在怪视角，监视器视角，过来。过来，没有说问大人嘛，对不对？没有说问大人嘛，对不对？你们这样子，冠老板没盖房子，但是我不能动你们东西，但是我可以打你们嘛，对不对？冠老板，你看铁汉公头，对啊，你看你不做事，他就打你。天哪，快给我坐，太酷，坐起来。等一下，我刚刚轮脚很棒，等一下我要这么巧了，巧好了，耶耶，巧好了。看一下啊、哦，你又要干嘛？没有干嘛，没有干嘛，没有干嘛。可恶，你打干嘛？为什么要打我？为什么要打我？你把怪物引过来呀？没有，我帮你清怪耶。清怪啊！你看我多可怜，我只能吃腐肉，我超可怜。我可怜到不行，怪好不好？没有，哎呦哎呦，僵尸不要过来了，还想要拿铁铲，他、啊、过来了，啊！不要，你太爆了吧？你身上怎么了？不要不要，我身上很满。这里怎么会有洞啊？哦、我超多，要有洞啦！不知道为什么，楼上是不是很精彩啊？楼上蛮精彩的。有头顶有顶住啦，不用担心啊，我有顶住，我有顶住，哦，你要换地板是不是？怎么用换直线而已，直线而已，不是，我是滑下来的。哦，杰克会哦，很跳，跳哦，跳哦，哎呦哎呦，你们有客人喽。拉面店还没好热就来了，还没卖的，还没好啦，哇，开门呢，太瞎啦！人家搞不好是原物料商，有没有？送东西，送东西来的。然后你拿走他的材料，然后就把他打死。OK。那厂商来问工商，就被打死。真的被打死，问工商被打死。不行，真的越讲越像，你们根本就在全能住宅改造王。超级像，要我是为了要在团团家，所以才去挖沙。不然其实小雨没有要挖沙，是不是原本？对啊，我坐在地底下，我挖沙干嘛？我坐在地洞里耶。好像也是哦。对呀、啊，不需要玻璃啊，干嘛？雨月在挖地道了吗？还是我在帮他做熔炉。啊，休息啊。嗯，我在帮他做自动熔炉，放在底下，这样子以后，嘿，我这个自动熔炉就可以拆掉了。哦哦，换个地方放。对对对对对对对，放在那边。不要再屋顶一二三的，又一二三。一二三到底是什么？一二三。你看我的影片，看一下我影片就知道了。你是说藏寿司的那个吗？还是藏寿司的另外一部啊？那个频道的第一部影片。三个。居然在卖我？没有，这是帮你保留你的 Vlog 人生。没有，不用人生经历，不用了。人生经历。酱油只是请假有事，什么要处理敌机？你们在那边？不要再处理敌机啊！为什么是处理？因为上一次那个酱油一直在处理敌机，他一直被敌机抱抱。对 ，DC， 处理 DC， 厨房在地下是不是做黑的？你要问他们喽。不是厨房，这是工坊，做黑的。天哪，做黑的，怎么做黑的呢？吃饭送按摩吗？啊，怎么样的按摩？对啊，要问你们啊，要问你们，怎么样按摩啊？好好奇哦。哎、欸、哎、欸，你们这家店生意好好，是这里风水好吗？你看一直来、欸，
这里没有刷啊，一个接一个，滚啊！还没卖呢，走开了。波波，你讲话注意一点哦，波波，你又讲什么？你又要抓什么了？真的是。哦，龙鹰，老鹰，我不知道，抓老鹰，抓大老鹰，老鹰没，今天老鹰没飞出来，没有，因为哎来了啦，大老鹰，我带老鹰来了，我带老鹰来了，老鹰来了，抓老鹰，抓老鹰，老鹰嘞，老鹰在那边，老鹰在我这，老鹰在鸯鸯家这边，哦，好几家，靠边啊，声音好大哦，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我没有弓箭，弓箭要怎么？我没有，我也没有。我有弓，没有箭矢。嗯。哎、欸、哎、欸，我觉得我要先做一件事情，我要去看一下你今天有什么任务可以玩好了。好，老鹰。反正我也不能干嘛。去任务啊！好、啊哦，老鹰啊！我们来看看有什么任务啊？哦，都好多哦！我要去看。真的假的？我要去看。你们赶快去你们的三十分钟了。快点，三十分钟我都不知道改什么。快点。哦，这个好酷哦！至少三个人正在看工作台，好哦，其实有点难度。工作台吗？三个人工作台吗？拍摄，嗯，拍摄三个人。哦，两百格高空跳下水桶，点地板无伤落地。好，我要解这个了，反正我现在没事做。然后他躺在屁啊屁啊屁啊！我要去做这件事情了。伐木场，等一下再来看，哎，你们的成品。这里是多少啊？七十七十二层。征求三位玩家，我来拍照，我来拍照分钱。然后评分对不对？我就对对对对对，一人分一个要不要？很会做生意哦。对啊。哪里？好妖！他们凭证嘛？你不干嘛？凭证冷做。我有凭证哦。老鹰都在上面了。屁啊！骗人！骗人再骗他！被老鹰咬死了吧？看一下哦，直接一次，还有两百格，其实很高哎、欸，很高、啊，很高啊！你用音架，我要去用音架叠了，我要去用音架叠了。嘿咻，等下是 Y 坐标两百格还是要起点两百格？用玻璃还是用玻璃片比较好？他说要相差两百吧，我记得。哎、欸、呦，玻璃片吧，我要来做一堆音架，知道哎、欸，还钻啊？没关系啊，都可以试看。我有丝绸之处。不对，银架是不是要线呐、啊？说好的屏障呢？银架是不是要线？我看一下。什么加速要线？哦，有没有玻璃片啊？可以，可以，可以，可以。对啊。要线，你们没有线呐、啊？没有。线。我仓库应该有吧？仓库 啊。有要线，你就 Auto F 4你就掉线啊。对不起，我很缺陷啦，对，没有缺陷，缺什么对啦，我很缺陷，缺陷，每个人都难免有缺陷，对，真的，我有。